我们现在在湖南湘西，这里属于一个苗寨，在大山深处啊，已经走到这个地方，已经没有路了。这个等于是大山最深处的一个苗寨。大家可以看到身后这些房子啊，全是这些用石头堆砌而成的，那上面有些黄土，整个这个苗寨都是这样的。那么我们现在站在这个地方呢，刚才问了一下当地的村民，大概是不到10户人家。那么整个村头啊，这里有一口井，当地人都是在这里打井水喝。苗寨呢，我是第一次见，因为经常说湘西很多苗寨嘛，今天终于见到了，我们就来这个苗寨里面看一下。我们刚刚从外面进入到这个苗寨，通过刚才的航拍画面也能够看到出来，非常惊险的，因为这个地方呢，以前是没有路的，大概路修成时间是5到10年，现在是方便了。所以说这个地方呢非常有意思。这里现在有多少户啊？大概10多户，基本上都是打工期的，在家里没什么经济来源的。都是老年人在这边啊。啊，老大就太老了，年轻的嘛就太年轻了，是小孩子那种。对，现在普遍是都是这样，不光是这里，很多地方都是这样的。这个村大概有多少年了？我也不清楚，大概有几百年左右吧。你看这些树都长得这么大了。那以前你们出去是土路还是说是小路啊？走小路啊，就没有这么大的路。走山路，那不很不方便呢。在这里人很苦的，特别啊，在我们这里啊，偏远的地方。但是现在可能慢慢的就好很多了。现在好多了。对，大家都能出去打工赚钱啊。现在就算不赚钱啊，在这里像赶集啊都有车啊，基本上都不要走路。以前是没有车啊，没有车，以前是走山路啊，经常绕出去。以前你赶一次集要多久？1天，就是往返要1天。走上去，晚上回来。哇，那好，那是很辛苦。但现在可能就1个上午就够了，买完东西就能回来了。是，现在赶集，大部分9点、10点就回来了，到11点可以说是回来的，太晚了。有车还是快。像我看到这里的房子普遍这种石头的，那这石头都是附近弄过来的吗？啊，自己建的，自己敲碎的可能是吧。刚刚跟当地这位大哥聊了一下，他说之前是没有公路的，所以进出很不方便。我刚刚开车进来，确实这个路啊不很好走，比较惊险。现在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基本上走的也算是挂壁公路，旁边就是悬崖。这条山路是进入苗寨的唯一通道，走到这个地方就跟我上个月在湖北恩施那一块一样，很多村落也是这样的小山路绕着山进去的。其实在很早之前，也可以说在20年之前，这些地方都非常不方便，进出一趟的话可能都要1天的时间。就像刚刚那位大哥说的，以前赶一次集要1天，但是现在赶一次集可能9、10点钟都回来了，11点到12点都算晚的，所以说有路了，方便了很多。现在我们继续去探索一下那个苗寨，看看苗寨里面的样子是如何。这里是一口井，近距离看一下，他们可能都在这里打水，这个水很深了，已经到了这个口了，它可能还会溢出来。现在来这个苗寨上面走一走，它这个石头全是一层一层上去的，也就是说啊，当年他们建这个房子其实也挺难的，这些很多都像景区一样的，是不是很有意思？走到这个地方很有意境啊！啊，这里还有好多狗，大黄、二黄，它这里啊都是自给自足的。你像冬瓜，很多菜园子。我发现一点非常奇特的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它这里是菜地也好，农田也好，全部是下面结了石头，然后上面一层一层上去的，包括农田也是一样的。难道是为了防止坍塌还是干嘛？大家有知道的吧？因为对这些原理不太懂。我们旁边这里啊，南瓜、冬瓜，然后看看这个，
我们经常说吃南瓜，但是实际南瓜长成这个样子的，可能很多人没见过，因为一般农村的孩子见过啊，城市里面的没有。南瓜其实是一个很好吃的东西。那旁边呢还有冬瓜，整个这一块啊都长了好多冬瓜在这里。冬瓜冬天嘛，哎呀，我在农村呢，以前就是这样干活的，经常说上山砍柴，就是这个样子，大家见过没有？以前农村呢，包括现在都是柴火饭，就是这样的引火。当然，如果做饭的话，可能就是煮柴火比这个粗一点，这个都是一般引火的。其实不要小看这些柴哦，还是挺重的。继续看看这个苗寨，它这里呢，都相当于是崎岖的山路。人确实非常少啊。一般在这种山区的农村，房子前后都是菜园子。苗寨其实整体来讲的话，我不太熟悉，但是一般说到苗寨，可能都是在大山里面。当然，现在有很多开发的苗寨，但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个苗寨啊，完全是原生态的，又没有开发。大家从画面中可以看到，这些房子呢也不是太多，因为总共现在住在这里的10来户，但是房子的话可能有20户左右吧，只不过很多人是搬出去了，打工去了。刚刚我们碰到那个大哥，他也说很多人出去，留在这个苗寨里面呢，老的老，小的小。走到这个农村小道上面，我感觉我回到了家乡。当然，现在的家乡跟以前的不一样。小时候就经常走这样的林间小道、农村小道。整个这个村落啊，我估计当时他们花了大量的时间，从那边到这边山上几百米，全部是用这些石头堆砌而成的，就跟我们说的梯田一样的，一层一层上去的。这个就是苗寨，整个村落的全景。如果说我不说苗寨，大家知道这个地方是苗寨吧？应该不知道，以为可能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农村。这些房子呢都是老房子，明显可以看得出来，没有一栋房子是新建的，全是由下面是当地村民，就是附近的石山打出来的石头，然后上面用的那个砖呢，基本是那种黄土砖。在这个地方确实是非常凉爽啊，空气很好。这里海拔大概800米，其实这个村落旁边就是悬崖，所以说也可以称为是在悬崖上面的一个苗寨，一个村庄。现在去村落里面转一转，看看能不能再遇到一些其他的当地的苗寨的村民，跟他们聊聊天。来到这个地方，感觉就像是来到一个石头城一样的，到处都是石头。哦，听到有人做饭的声音了。我们就不蹭饭了，最近呢蹭饭是非常流行。看一下这个地方，一个这样大的平台，相当于我们说小院子。那这里到底花费了多少石头呢？多少功夫呢？哦，大哥，你住在这里是吧？这个房子有100多年了。我来里面看看啊。你们在这里做腊肉还是干嘛？有一股烟味的，是在做饭吗？是。我们经常说的那个，他们苗寨、苗族吃饭是什么？就这里，这个样子。阿婆好。婆婆好。就这样的，你看，他们做饭是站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像打边炉一样的。这个呢，就是苗族的一些生活方式吧。很多人会说，住在这种高山上面。这个水是怎么解决的？其实他们也有自来水啊，村口也有那个水井，但是相对来讲的话，这个自来水呢不太稳定，有时候会断水。这是南瓜，带一个南瓜回去。哇，走到这个地方特别震撼，像这个石头墙都有2米高了。我听到有人在劳动。
去看看是什么。看到没有？大部分人家基本都关门了。我在这里现在总共就看到3个人。叔叔你好，您是这里就住在这里是吧？啊，来看看。像您这个房子有多少年了？我们这个还不久，这个应该在40年。你们从小就在这里生活了？啊，对。这个地方，这个村大概有多少年了？村子就比较久了。像这些石头，你们是从哪里弄过来的？从山上面弄过来的。一敲碎的，自己搬下来的。对。那也花了好多功夫啊。现在那个路通了，一般要车子拉，像以前他们去这种的时候，全部是人背下来的。那很辛苦啊，那也好几年呢。这个土砖是你们自己做的吧？不是在外面？这里做，不从外面拿。啊，像平时冬天里面会冷吧？冬天就是烤好了。也要烤火。这个山顶上还是挺冷的，冬天。对，是很冷。经常会下雪吧？下雪，这里反正1年嘛，都下个几天雪左右。哦，就是现在路修好了就方便，以前没有路的话。以前没有路的话，全部走过去。这个路修了多久了？这个路还不久，这个路可能在5年左右。你们读书怎么办？读书走路啊。走出去。走到要走多久？走个以前像我们，就像走到镇上读书嘛，最少要2个小时。要2个小时。2个小时。就每天出去，每天回来吗？他不是，那不是，那1个星期了，就是要到星期6，或者那个就回来，到星期天下午再去。小学呢？小学现在是教育改变了，以前像我们这里有小学。但是总的来讲的话，在以前就是5年前，可能还都不是方便。哎，对。那像你们以前买东西怎么办？买东西就到镇上去买，走过去5天走一次嘛。有个赶集。要走多久啊？走2个小时，最少要2个小时。哦，那赶集那也是有点远啊。远就是你们过来应该经过那里。我知道经过，但是开车都有一段距离，但是像你们走的话，走要2个小时。那基本就1天的时间了。对，你赶集就是1天时间，说实话就是1天。那确实不太方便。还好就好在这里很多菜你们自己种植的，要不然全部去买菜的话就太不方便了。菜全部那个蔬菜全部是自己种，就是买一点分菜啦或者怎么。那是不太方便，但是现在有路就方便了。出去的话，那是电才通多久，电也没通多久，就是2000年。啊，电通了20年。通了20年。就马路通了5年，那确实不太方便。有电有水有路，这个才方便。对。像这个房子你还挺大的哈。基本就是1层。1层就是住下面1层，上面1层嘛就放一点杂物了。也挺大的，农村基本都是这样的。是。还没吃饭吧？我吃过了。这么早啊？那你们平时在这边忙什么的，种植什么，还是说出去打工？像我们的话，一般都是出去，但是那些年纪大一点的，就在家里种一点田，种一点菜啊，自己吃。那基本上整个村就是剩下老年人或者小孩，年轻人都出去了。年轻人一般不会在。我整体看，他这里也没多少户人家。这里应该是30户左右，27户。但是现在留下来的可能就，平时在的话就10来户啊。平时在的话，有人住的话，可能就10来户左右。没几户。但你像您这个还搞得不错。不过在老家还是好了，老家这边能赚到钱，在老家还是更好了。像这个房子，刚刚听那个大哥说，已经很久没人住了，已经搬走了。以前最多的话，这里是大概30来户，但是现在呢，可能就8到10户左右人家。这一户人家也没有人了，窗户还是靠这种油纸或者是薄膜弄的。
上面有一副镜子，这个应该常说的辟邪用的。这一块啊都没人居住，挺可惜的。其实我觉得这些地方如果说搞成民宿，或者是说搞成农家乐还是不错的，因为整体来讲的话，离凤凰县不是太远，因为这也算是中国的传统古村落嘛。然后再看下面，全是那个菜园子，在远处那里有点像一个四合院的，但是呢，明显看得出来没有人住。我现在进村大概2个小时，我看一下那里2个人，刚才看到那个大哥4个人，总共看到不超过10个人。所以说这个村确实现在人太少了。农村奇奇怪怪的东西其实很多，见过这种没有？这看起来像一个装东西的，其实这个不是，这个是孵小鸡的，就是说相当于一个是鸡笼。这里一个小口子，小鸡就是在里面进去。就放在这里，所以说现在基本上是很少有这个东西。这个大山里面的古苗寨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由于现在人太少了，我们没有看到当地的村民穿苗族的服装，这个跟大家想象中的苗族苗寨是不是有点不一样？所以这个苗寨被称为湘西最原始的苗寨。但是这个地方的环境非常不错，很适合养人。常说的在山区大山里面进行养老还是很不错的，空气清新嘛，环境又非常好，基本上是自给自足，所以说这个地方也可以称为一个世外桃源。